土鲑鱼在台湾的养殖历史悠久，至今已超过60年。就产业规模而言，是最大的单一养殖鱼种。主要产地依序为台南县、嘉义县及云林县，以尼罗无锅鱼为主要养殖鱼种。尼罗无锅鱼于1966年自日本引进，为无锅鱼类中体型最大的品种。此种雌雄体型差异小，体色较淡，横斑清晰，呈椭圆形，肥满度高，商品价值高，颇受消费者喜爱。尼罗无锅鱼除了雌雄比很接近外，也比较耐寒，属杂食性，生长快速，体型大，与欧利亚无锅鱼、赫诺努无锅鱼杂交，很育成单雄性鱼苗。